你把这琴带来了，你弹得很好哎。我只会弹这么一两首。在四层楼高的平台上，月光从你的身边，你热烈说不为人知的歌，挺好听的。很陌生的人又站在。 没有星星的夜空中，你总说明天太遥远，昨天那么漫长。小丫头，别害怕。有才华的人还是很吸引人的。他们俩很神奇的，默默就是老是能碰到一起。想试一下。